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九波。吃了7碗吃8碗，小舅子多了就是好。今天小舅子结婚了，快，自行车来了，让我赶紧看看。首先，让我们有请2位新人的爷爷、外公。有请爷爷、外公入座。来，朋友们，掌声热情地欢迎一下爸爸。我们今天最幸福的一对新人隆重登场。非常感谢大家来参加我和我老婆王文杰的婚礼。祝福大家阖家幸福，感谢。大家好，我是今天的新娘，感谢大家，还有感谢我的家人，还有朋友，舟车劳顿，你们辛苦了，谢谢。大家说，我们今天的新娘子美不美？请爷爷喝酒。外公喝酒。夫妻对拜，一鞠躬，一心一意常相伴。夫妻对拜，再鞠躬，爱意天长共地久。洒喜糖，洒福气，接好运。3号花瓶，永浴爱河，祝福我们的小两口百年好合。掌声！欢送2位新人步入洞房，名派奏乐。一会儿还别动，我都看见了这个。有4个角子嘛啊。就再往这儿放。太有点远了。生女子要巧的，生小子要好的。我拿出来，你又说。就这个拿一个。鸭肉昨天哈，我大姐3点多就起来做饭了，现在鸭肉做好了，准备开吃。再看我们小舅今天准备这么2大盆1大桶，再过后让我看我咋样。死你娃我们能扣上了，就看我老汉了嘛，这个死你娃不行，咱靠面刚。哎呀，都来。西安吃1万好吃，天天是今天忙了2天了，都是咱们自个儿家里做事情了还。哪一事谁都有理有头没事儿走吧。外面吃饱了是吧？我们准备中午的就洗菜。二姐，哦，把锅洗边去，基本上把虾尾炒出来。啊，等我炒虾尾啊。哦，好。凉菜全部摆好了，酒席马上开始了，准备上菜。走。走。
哎呀，今天这干煸牛肉好吃，干香干香的。哎呦，来了真该要吃饭，对。今天干了个便宜饭。啊，喜庆嘛，新婚快乐！新婚快乐啊！快喝酒个，喝2杯，今天我弟弟的婚礼就圆满的结束了，等一下我们就准备装车，下期见，拜拜。悠悠瞧一下，我街都可美了。油泼面尝吃，油泼饺子还是第一次吃。看这叶子长这么旺，我就把这个啊，这肯定大吃。哎，咋这么可溜溜？你们，你看把我的辛苦都白费了，咋给我长这么香？哎呀，这样让葱短短的，看这个还大点的，就把这个拔了。哎呀，这还短短的，你看这像回事。爸爸，我也要来拔萝卜啦！你就拔这2把。我要拔这个。哦，那你给咋拔？赶紧，还得拔起来吧。这了。真了。拔不动，拔，快来帮我拔萝卜。有劲拔吧，女儿。还拔不动，你连萝卜都拔不起来。哎呀，可正了吗？可对了，来拔吧。来，1、2、6、1。哎呦，这个长长。儿，咱俩把这个可粗了。让我一个。瞧你一个，你拔得动吧？哎，绕开。哎呦，看。又是这么长。这萝卜真长着了。走，好了，拔了。叶山，赶紧过来，给爸爸装萝卜来，萝卜装好咱俩回。赶紧走回。